从福建的霞浦出发，我们今天的目的地是浙江台州的天台山。今天呢要行驶300多公里，大概呢4个半小时。在路上呢，我突然想起一个问题，我好像把南溪江落下了。我选择景点呢，一方面靠攻略，一方面靠感觉。感觉告诉我，南溪江不可以落下。看，这就是路上的溪水，这样的风景怎么可以落下？绕路也要去。打吗？我老公说他没有打扮好，开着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又懒又馋又抠门又想环游中国的老倪夫妇。我老倪。那我寻求本心，我们这一站到的是南溪江啊，永嘉是温州永嘉县的南溪江。那么它这个是好多个景点组成的，应该核心景点是石尾岩那边，但是那边我们还要再走1个小时，我们今天有点赶路。看到后边那个漂流筏子了吗？对，这边是在狮子岩啊，狮子岩我还想去一个汤坡古村啊。这边的话就是想看水，第一我们不爬山，第二我们想看水。对，这边的水还是很好看的，因为它是在群山之间这样穿梭的这种，还可以漂流，还挺清澈的。我老公怎么说的？清秀。我说那竹子啊，它就可以漂流，但是我们看一下那个价格还有点高。好，漂流多少钱？200、300，挺贵呀。漂流2个人200、300，有点贵哦。那狮子岩呢，是因为这里有一块岩石貌似狮子而得名。我找了一圈啊，没看见。当然了，我们经常落下东西，错过东西，没看见，实属正常。哦，真的好轻啊，非常轻。这里能有鱼吗？很轻哈，以前都可以喝的，应该是饮用水哈。走不过去啊，那边肯定走不过去的呀。没有，那边断开的呀，不可能让你过去的呀。那除非你要先绕到那边去。我们看这溪水，真的是清澈见底啊。不过现在旅游的人好像不多，那么竹排呢，基本上都盖起来了。说起浙江的旅游景点，雁荡山肯定是首当其冲的。可是我俩爬不了山，我就想，既然爬不了山，那它旁边的南溪江我们肯定是要来看一看的。虽然这一小段看不到它全程的美景，至少也能感受它的蜿蜒缠绵、清澈秀美。那么狮子岩这一段呢，是不收取门票的，因为它也没有过多的景点，只有漂流还是可以坐一坐的。其实漂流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再搭伙2个人、4个人一起付费，这样就会优惠很多。但是现在呢，游人不多，而且我老公呢，他怕落水，所以我们也只是短暂停留，感受感受罢了。走的时候呢，还非要走这种石墩儿，真是不管多大，都保留一颗童心。这是拴那个毛的吗？这就是给人走的。瞧，我怎么越走越害怕的感觉？走前2个还没感觉，后面眼花。哎呀妈呀，真的眼花！在那晒菜呀，晒被子啊，这样看还不错，挺好看的。我给你拍张照片吧，老公，这样看挺好。你帅？帅帅帅帅，帅啊！
这个真是好看。来呀，最好是有个茶座，一边欣赏一边喝茶的那种。吃饭就算了。好吧，就这样，就算我们体验了一把南溪江的美景，接下来去仓坡古村，希望也有惊喜。咱们下期见。